讲我也没有作证，我们就是每次那种灾防你知道吗，那长官就要假装去视察这个灾防中心。先前因为水门案被批得满头包，自豪是 SOP 控的他，这次反被 SOP 绑架，就怕这两天大雨再致灾，柯文哲取消台南浮选行程。其实我跟你讲，现在都已经异化了，你知道吗？我想美国总统空军一号到哪，全世界各地他可以指挥整个美军呢、啊。其实我今天在台北，我也不是整天坐在灾防中心的。曾说政治人物坐镇是作秀，柯文哲强调，他就算待台北，也不表示就是坐镇。有了几天前的前车之鉴，这次可不能再翻车。下午晚上才会下的，我因为两个礼拜前有下过好雨了，所以现在水面上地里面是饱和的。那估计我们今天的降雨量会比上个礼拜低的。但是它致灾性大概差不多，看来是做足准备。不过前台北市长郝龙斌才批评，要他当一天和尚敲一天钟，心思要放市民身上。没问题的，这都有做了。市长，麦克风，谢谢。活动上，或许不想再让水门往事重提。柯文哲欲言又止，既然下不了台南，台北有活动，当然也不能放弃出席原住民运动会。同一时间没忘记要跟南部乡亲说抱歉。土壤都已经吸满了水，所以估计如果再一次好大雨的话，很容易发生土石崩流。所以，身为台北市长，我对市就真的需要留在台北，无法去台南跟各位乡亲碰面，请大家包涵。浮选什么的先抛脑后，毕竟选前经不起再一次的防灾失误。记者张家表、庄海玉台北采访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